们正在施工的是埃田沟与跨汉藏大道大桥第六孔24米线吊减震梁，这也是本项目第四座即将全桥合拢的桥梁。项目在施工之前将原设计的两座桥梁合并为一座桥梁，一是降低高陡边坡桥梁施工过程中的安全风险，二是提升高速铁路运营的安全储备系数。